朋友们，就在今天，德国2艘军舰通过了台湾海峡，中国大陆与台湾当局都派出了军舰进行监视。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德国军舰打开了自动定位系统，实时告诉大家它究竟处在什么位置。首先，这是22年来德国军舰再次通过台湾海峡。所以说它肯定是对中国大陆的一种挑衅行为。但事情呢，肯定没有这么简单。首先，咱们必须得说，近期中国大陆南部战区的司令和美国印太司令进行了视频通话，而且咱们南部战区还访问了美国。两方谈到了南海问题，重点聊到了菲律宾问题。而东部战区呢，这段期间一直在台湾周边活动，经常是在夜间组织我们的军力在台湾海峡周边进行活动。所以说这是起码的周遭环境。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现在是美国大选期间，有非常多的人都认为在大选期间可能是台湾最有危机的时刻。这个有一定道理作为一个中国大陆人，我认为我们在台湾大选期间动手的概率不是很大。但是从美国人的角度来看，你们大概就一定会动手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你们发现没有，美国近期对台湾问题十分上心，他就怕今年之后台湾这个棋子就被我们给他没收了。所以说他一定要在这方面给中国大陆施加压力，包括前不久沙利文访华也谈到了这一点。但是他自己又不想直接与解放军开战，他也打不赢。他呢，让菲律宾来惹事，菲律宾又不给力；让日本来惹事，日本又不给力。台独当局呢，都是一些废物，所以说呢，没有办法，就从欧洲拉来了一个人，拉来了德国，你来晃悠一下吧，给老大点面子，给我壮壮声势。其实我想说德国军舰这次通过台湾海峡是美国人的意思，你从德国的角度的根本就没有足够的动力来做这个事情，是不是？所以说这是最本质的原因，咱首先要给他看得十分清楚。而台湾为什么也派军舰来进行监视这就是又当又立的一种做法。从心理角度来说，台湾当局十分开心。德国呢，这可是一个比较有实力的国家。德国呀，这可是稀客。德国派军舰过航台湾海峡，给台独壮胆。赖清德今天晚上估计能开心的多翻几个牌子。所以说他内心肯定是十分开心的，欢迎的，包括国民党和民进党都是欢迎的，因为这两个党都是主张台湾独立的政党，他们都反对国家统一，但是呢，他又不能够表现出来，因为如果你从比较正规的心态来思考，德国军舰过航台湾海峡也是对台湾的挑衅行为。所以说他必须得装他得装出来，我赖清德也在维护台湾主权，我也派军舰监视。大家也来看了，而且我严重怀疑台湾军舰不是来监控德国的，而是来监控我们的，对不对？所以说对台湾的所谓国军，这就是现在的一个卖国集团的棋子。你现在就根本对他们尊重不起来他们之前很厉害
可以在战场之上和日本打得昏天黑地。那个时候他们属于中国军队，现在呢，他们属于伪军。台湾的国军和伪军本质不大，他们是有机会来洗清自己的历史罪孽的，那就看国家统一的时候会不会对解放军开枪。如果对解放军开枪，他们不光是伪军，还是叛军，那就坚决消灭。如果到时候他们能调转枪口，直接攻击国民党高层，攻击民进党全体党员，你们还是中国人，还非常不错。至于德国自己嘛，他们的心情就特别容易去把握。德国呢，主要还是执行美国的命令。德国现在的舒尔茨政府可以说是德国完成国家统一以来最差的一届政府喽。你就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差的德国总理，见过吗？我估计可能是从希特勒以来最差的一个总理。那个软弱无能啊，那个思维之平庸啊，你都根本就令人发指。朋友们，他们只会听从美国的想法，根本不从德国自己的国家利益来思考。那你还有什么用啊？美国让他往东就往东，让他往西就往西，根本没有任何期待。这就是为什么德国的选择党快速崛起的原因。你们看德国选择党那个女党首啊，她的演讲的风格与希特勒几乎一模一样。而且这个选择党在某些地方已经开始执政了。德国选择党就差喊出那句话，一个面包50万马克。这就是希特勒上台的前作。为什么德国选择党这么受民众欢迎？不就是政府无能吗？不就是政府被人家给欺负的，让德国人受不了了，他得选择一个非常激进的政党代表自己发声吗？所以德国这个国家再这样搞几年，希特勒就要回来喽。希特勒这次选择了一个女性作为载体回来喽。其次呢，你从意识形态的领域，德国肯定也是不希望中国统一的，我们也能理解，因为中国车把德国车现在打的是比较厉害。你看德国车在全球的销量都降低当然主要还是在中国大陆的销量降低。它呢现在是以价换量，同一款轿车比在3年之前降低太多太多了。那降低的简直就是让很多拥有德国车的人真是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呀，连大众都要关闭在德国的工厂你们想一想，那如果中国贫穷落后，德国车依然可以称霸全世界。所以他内心肯定也是不希望中国国家统一的，但是德国呢也不敢得罪中国，他现在特别依靠中国发展经济，他现在经济是负增长，所以说他这一次打开了船舶的定位系统。你们知道这个定位系统意味着什么？这就意味着投降。朋友们，海战最需要的是出其不意，你就不能够让别人发现你的军舰到底在哪儿。只要发现你在哪儿进行了定位，现在导弹打得这么准，马上就能干到你你自己告诉别人你在哪儿，打开了自动定位系统，不就等于投降吗？这就和潜艇上浮是一模一样的道理。潜艇它也主要讲究出其不意，隐蔽作战。如果潜艇上浮和投降没有什么区别，就差举白旗了。所以说这就是德国的表现。你不用看他嘴上说的多么硬气，你就看他的动作做得如何。
你有种就直接把你的火控系统也打开，然后你的所有大炮、炮衣全部都给接掉，到处乱转，也不打开自动定位系统，你过航台湾海峡，那我认为你德国人牛，你有种。但是你现在呢，连自动定位系统都打开了，火控系统也关闭，那你告诉我，你这不就是投降吗？就是他呢从你家门口过，然后呢举起手来对你微笑，那过那就过吧，那还能怎么地，对不对？所以从咱们中国的角度如何来看待这个事情就很重要。如果你从情感的角度肯定是不舒服的，台湾海峡不允许他国通过。我知道我们中国这样要求没有道理，但是毕竟它是台湾海峡，两岸之间没有统一，它属于敏感地带啊，对不对？但是如果你从法律的角度来说，从国际法的角度来说，台湾海峡属于公海，你就从两边各划24海里，它依然属于公海，对不对？所以咱们中国是没有任何理由阻止别人通过的。你中国你还进入过日本领海，你还进入过美国的领海和专属经济区呢，咱也这么干过，对吧？所以说呢，你从国际法的角度，人家这么通过没有任何问题，咱没有任何道理去对付人家，对吧？但是还是那句话，这是台湾海峡，所以这件事情中国大陆必须向德国施加压力，你就起码外交上的抱怨也得有，也得抱怨几句，让德国小心一点啊。至于其他对德国严重的动作没有必要，因为你没有任何道理对人家做出这样的动作，法律上说不过去，对吧？所以抱怨就够了。而且德国现在在全世界范围之内，它属于一个三流国家，它不强，尤其是军事实力已经太弱了，所以咱们中国呢也没有必要暂时和一个三流选手较劲，他已经不够格了。所以说抱怨几句这件事情也就过去了。